吓死我了。妈呀，我这什么缘分呀，罗小姐。哎呀妈呀，迟到了。哎呦妈呀，这工程量可有点大。嘿嘿，老头，吓我一跳。我跟你说，今天对我特别关键。哎呦天哪，游泳这没事吧？喂啊，吓死爹了，我以为老陶呢。喂啊，吓死爹了。